大家好，过年了，今天吃鲍鱼。这是干鲍，大一点的是50到60头的，小点的是110到120头的。把鲍鱼仔放入大碗里，放入适量清水，简单的清洗一下，洗去表面的尘。放入大盒子里，放适量清水，然后盖上盖子，放冰箱浸泡一晚，期间记得换水。The next day， 浸泡一天后，把水倒掉。经过一天的浸泡，鲍鱼有些回软，此时可以开始清洗了。去除鲍鱼的内脏，干鲍鱼的内脏要浸泡回软后才能去除。侧边的黑膜需要用刷子慢慢刷洗干净，用小毛刷将鲍鱼身上的毛灰、细沙及黑膜等杂质清洗干净。这是清洗好的鲍鱼，洗好放无油的盒里，放到冰箱继续浸泡。大的鲍鱼在换水的时候需要放锅里煮半个小时，熄火放置一边，自然摊冷，摊冷后换水放入冰箱冷藏。这是浸泡了3天的，已经泡好了。我这个是小鲍鱼，不用煮，浸泡3天就可以了。大的鲍鱼因为太大不容易浸泡，所以需要煮1到2次。接着煮高汤，准备好这些食材。鸡腿、鸡脚和猪脚冷水下锅焯水，放几片姜和少许料酒。焯水过程中撇掉浮沫，水开后煮2到3分钟，然后捞起来。焯好水放入压力锅，放入姜片、红葱头、火腿片，摇住。放比平时煮菜多一点的蚝油和酱油，再放适量清水，清水不能太少，因为汤太少，到时煮鲍鱼会不够的。盖上盖子煮1个小时。Later， 时间到，汤煲好了，一股浓浓的香味。把这些汤渣捞出来，喜欢的可以吃，不喜欢的也可以不要。把洗好的鲍鱼放入锅里，倒入足够量的高汤，尝下味，放适量的盐，盖上盖子煮10个小时。这是煮了4个小时的样子，这时可以让锅休息一下，放着第二天继续煮。记得夏天的话需要放冰箱的，第二天拿出来继续煮。这个是煮好了的，忍不住先吃了一个。把鲍鱼捞出来，汤汁过滤一下，因为汤里还有一些渣。把过滤好的汤汁倒入锅里，大火煮开，煮开后调成中火，打个薄芡，一边煮一边搅拌，再次煮开即可。不要嫌汤汁多，这汤汁可以焖鸡焖排骨，超级好吃。摆好盘的鲍鱼淋上汤汁，美味的鲍鱼就做好了，可以直接吃，也可以做鲍鱼焖鸡、鲍鱼焖排骨。小鲍鱼一口一个，大一点的2口、3口，吃起来也是非常不错的。喜欢的快来试试吧。